小朋友将橘红色的颜料用刮刀均匀的在丝网上刮压，美丽的松山区花珠锦就转印在帆布袋上。响应松山灯区、松山区公所、松山社大及熊与猫松山驿站举办区花捐印活动，并且由身为松山女婿及作家的小熊老师介绍创作的松山美食诗签，让孩子们透过文学更加了解在地文化。那今天呢，捐印的是我们的区花珠锦。珠锦花呢是一个很特别的花，同一株因为温度不一样，它有可能会产生出不一样的这个色彩。那这个去年呢，在士林官邸的部分也有珠锦花的一个特展。那现在士林官邸是郁金花的这个展览，所以呢，其实一年四季台湾都有好多好多丰富的花卉、丰富的植物，大家都可以做学习。我们跟这个松山社大，还有这个松山国小，以及这个小熊老师一起合作来办这个捐印的活动哦。我们那个松山的区花是珠锦，那也非常的谢谢呢这个社大的团队一起来参与这样子的活动，让大家可以认识我们在地的文化。那希望今天小朋友呢都能够更加的了解我们在地的这些生态啦，还有一些故事。那希望呢大家今天的捐印活动顺利圆满成功。松山国小校长陈冠英表示，这次能跟区公所、社大及小熊老师合作，孩子有机会动手捐印区花，以及透过诗作认识在地故事及美食，相信能让松山国小的孩子更有在地人文素养。小朋友在今天的课程中，第一个一定要感谢我们区公所由区长特别松山区这么多学校特别选择松山国小给我们这个好证。那第二个当然感谢今天的讲师超乎我想象因为我以为他只是个艺术家，没想到也是个文学家，非常厉害刚刚也听了小老师讲一些文史的部分发现说他的文学底子非常的深大家可能会有机会可以再跟他请教。区长游竹平表示，透过灯节活动，带领百年松山国小的孩子来认识在地文化，获得亲师共同好评。而未来也会持续与松山国小及社大合作，打造健康、安全、生态的幸福松山。西瓜甜不甜？甜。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